尾滨鹬是横行目鹬科的鸟类，是体型略小而嘴短的滨鹬，头顶棕色，眉纹色浅，胸皮黄色，特征为下体具粗大的黑色纵纹。繁殖于西伯利亚，冬季远至牛几内亚、澳大利亚及纽西兰，栖于沼泽地带及沿海滩涂、泥沼、湖泊及稻田，常与其他涉禽混群。中等大小的鹬科鸟类比小型滨鹬鸟类大，栖于潮汐泥滩和有泥泞边缘的淡水湿地，有时内陆。所有羽色都独特的头顶，在繁殖期成鸟和亚成鸟是鲜艳的栗色，在非繁殖期成鸟是较暗的褐色。体上羽毛的淡色边缘以及繁殖羽色体下整洁的深色点状和矢状图案赋予其精致艺术性的外观。繁殖期成鸟和亚成鸟胸部布满一层淡黄色，